好，我的名字叫大头，是一只蓝白鹰短猫。曾经的我英俊潇洒，风流倜傥，但如今的我却从容优雅，举止投足间都散发了一种迷人的魅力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爱上了穿女装。这件粉色的毛绒衣就是我最喜欢的一件，我基本什么时刻都穿着它，爱不释手。但不仅如此，我的收藏可不只是这一件那么简单，我还有学生妹的制服，带黑色蝴蝶结的围脖，带花纹的黑色咖啡师制服，是不是很美？我都听到有人在背后羡慕我了。流氓，禽兽！果然，只要长得好看，穿什么都好看。我还有一条珠光宝气的项链，我十分喜欢，就连吃饭时我都要带着它。但我依旧保持着我的矜持与美丽。看到我并拢在一起的双腿了吗？常言道，笑不露齿，足不露面，说的就是本喵。不过最近我还迷上了装扮，看我现在像什么？小红帽？不对，我这叫狼外婆。变态，这不是我的围巾吗？为什么你要戴在头上？走开，走开，没你的事情你少管。太可怕了，大头是智障了吗？居然凶我，我还是先离开的好。除了装扮，我还迷上了情趣，你看我把自己都绑起来了。你们都不知道这是多么的有趣。大头的样子好像有点奇怪，像是……哪里是像？他明明就是生病了。但我们这里又没医生，这该怎么办呢？我倒是有个办法，咱隔壁镇上有一个叫弟弟的医生，据说他神通广大，街坊四邻的都来找他看病。若是把病情告诉他，一定能药到病除。可现在的问题是，咱镇上只有一台电话，他在阳台上，你们能去打个电话吗？这有什么难？交给我就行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我懂了，我这就去办。医生说，大头的病症应该是失恋了，或者是思恋成疾。之所以胡乱穿女装，是因为他心里有放不下的人。可他放不下的会是谁呢？那咱们就得从这些东西上思考了：珍珠项链、学生制服、咖啡师制服、兔女郎头套、红色围巾。这能想到什么呀？学生制服，我记得，这是花花以前经常穿的衣服。花花，我记得花花走之前和大头好像还在天台上做了什么事。想来问题就出现在这里了。花花离开了，大头一直想他，所以便思念成疾了。看来他并不是一个变态，只是忘记了自己的朋友。好吧，那这段时间我们就多担待一点吧。